看啊，奔驰的 GLS 啊，276的发动机，冷启动，咔咔咔亮龙异响，怎么听？启动。这哪是发动机异响呀？啊，这简直就是，那咱们常规的解决办法啊，咱们通常都是换2个进气笼啊，就把这个异响解决了。但这侧不一样啊，有个特殊的故障。2侧排气同时爆啊，调整延时，那这个时候你就要注意了，油底壳里面有个节滤器，看啊，这个东西泄压导致这个油压降低不起来，就造成这个异响。如果你只是换了进气的啊，排气的不换，那么等待你的就是胎发动机大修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开始搞吧。车上拆下来的，这是新的，这是改进型的。打。好了，多少钱？1500。这不是诚信敲诈勒索吗？谁敲诈了？我们这叫捆绑经营，知道不知道？